大元百货前面的这个椰子树枝掉满了人行道，树木摇摇晃晃的。而在本馆路上，一棵大树倒塌，被连根拔起，压毁了一辆轿车跟计程车。在西子湾的部分也掀起了大浪，不断的拍打岸边。 西子湾掀起滔天巨浪，浪花不断拍打岸边，警消早已拉起层层封锁线。而在高雄市区，风雨也不小，从清晨大雨不停地下，路边的棚子被大风吹得开花，桌子椅子散落一地，还有3多路的树枝吹断整排。高雄风现在可以说是非常的大哦，你可以看到呢，地面上呢椰子树掉了满地都是，而在上面的树叶呢也被吹得摇摇晃晃。 感觉好恐怖哦，真的哈、哦，没有地方去啊。而在凤山的本馆路，路树被连根拔起，压坏停在路边的2辆轿车，一度造成人车无法通行。车主看到爱车压毁，欲哭无泪。我刚好急着要去载病人，结果我看那个树这样子往下，我要紧急刹车，已经来不及了，就整个都砸下来了。整个上午高雄市区雷雨交加，虽然没有传出重大灾情，但零星状况不断，要外出的民众还是得小心安全。记者南部综合报道。